空调制冷制热的时候，其实呀很简单的一个道理。你想起咱们空调制冷的时候，内机是凉的，外机是什么？热的。那你制热咋办呢？你把空调的外机搬到家里边，把内机搁热里边不就完了吗？就这么简单吗？所以制热讲完了吧？下次的时候你就是到冬天的时候移一次机子呗，夏天再移回来呗，就那么简单嘛，多简单的个道理呀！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但实际当中那样太麻烦吧？那怎么办呢？人加装了个四通阀，看这个四通阀的啊，这个四通阀里边呢4根管子，正中间这个孤零零的是高压，它接压缩机的高压管。在下边在3根正中间这根接低压，左右2边分别接内机和什么外机，内机叫蒸发器，外机不叫冷凝器嘛，由它来切换。咋切换呢？在它的侧边有一线圈，线圈只要一通上电产生磁场以后，它就能带动里边那个滑块动。这个滑块动的作用就是让这根管跟这根管呢换一下方位，高低压不会换啊，高低压不动。高压永远是高压，低压永远是低压，无非就是左边跟右边掉一根，这明白吧？那咱们看一下这个图啊，这实物是个这样的吧？图这么走它。咱们先说制冷，制冷的时候，只要压缩机一开机，高温高压3高的什么气态吧，从这儿进了，中间那根管子没有？进了啊。那一进来以后，高温高压高沸点的气态进去以后，从左走还是从右走？制冷。制冷的时候是家里边冷，外边的热，所以要在外边散热吧。所以这时候咱们是走右边，走左边？走右边吧。这时候四通阀不要通电，四通阀不通电的时候，它是这边通着的。到了冷凝器没有？到了。那到了冷凝器以后，这俩字看不清楚吧？其实写的很清楚，气体呗。为什么呢？高温高压高沸点的气态嘛。那这个气体进来以后，通过冷凝器散热降温以后，变成什么态？液态呗。那么到了这儿的时候，出来是不是就已经达到常温的液态了？但这个时候是高压高沸点的液态，温度只是常温吧？想要让它实现制冷，必须进行什么？节流。节流的时候，咱们用毛细管，防止毛细管堵，前边加一干燥过滤器。通过过滤器以后，毛细管是不是开始节流？那节到这儿的时候，是外机外边那个2通阀啊，这就是那个2通啊。那这个2通到这儿的时候，它的压可不能降到1个压，它要远远高于1个压，因为它这儿的沸点在0到10度，0到10度。所以这个管子里边呢是沸腾状态，因为沸点是0到10度，外边温度30度，那肯定它就是沸腾状态呗。只是呢这儿的沸点是不是还很高呀？咱们为了让它更制冷，要不要继续节流？所以这根管应该粗点细点，细点，用一根细一点的管子继续节流，是不是送到家里边？一旦送到家里边的时候，比如说在这达到1个压，实际当中肯定在6个压左右呢。这么高的压过来以后，比如说沸点达到零下20度吧，再回液态能不能吸外边的热量？沸腾吧。所以整个从毛细管的后半了一直到这儿都是沸腾啊。那这个沸腾是把液态变成什么态了？气态了。再会出来没有？出来了。那这儿的温度降低没有？降低了。到这儿的温度降低以后，通过咱们的灌流风机，灌流风机就是室内那个风机。哗哗一吹，冷风出来了吧？这家里边不就凉了吗？然后把这个冷的气体送回来没有？再回这个气体的压力大小小了，这不低压了吗？而且温度呢也降下来了吧？送这个气体，但是气体现在比零下20度略高点儿，往这边走，温度回升不回升？回升吗？别回升，别往回走吧。这个气体从这儿进来没有？进来以后该回谁了？回压缩机，所以从中间这根管子回到储液管进入压缩机，这不就一个循环吗？这是制冷制热啊，制冷啊。那制热呢？制热的时候压缩机不能反着转啊，
压缩机一直还是这么转。那么四通阀的高压还是高压，低压还是低压，无非就是左右调一根儿。这时候呢，四通阀通电，线圈一通电产生磁场，滑块一动，这个时候高温高压的气态通过这儿以后从这边过来了啊，是高温高压的气体吧？那它到了这儿是不是咱们那三通了呀？从这个三通出来的温度高不高？高啊！比如说这儿是100度吧，那到这儿咱也得有90度吧，慢慢溜达到家里边，这儿咱也得有50多度吧，50、60度。然后这个气体是热的吧？要不要散热？这一散热又变成什么了？液体了。那整个这个表面热不热？热。既然它热，灌流风机一吹，家里边暖和了没有？这不就是制热呗？啊，接下来变成的液体回来没有？回来了吧？这不整个倒的流了吗？回来以后，因为压力大吧，要不要节流？通过毛细管节流完了以后，到了这儿是不是压强低了，沸点低了？这时候开始大量沸腾吧？这一沸腾又变成什么了？气儿了。这一变成气儿以后，从这儿过来，然后从中间儿回到储液罐，回来没有？这就是制热啊。其实制热制冷的时候，无非就是高压和什么低压掉了个根儿嘛，就是这儿一通电，低压变高压了吗？没通电的时候，高压就是高压吗？明白了吧？这就是它的工作原理啊。